急救转运呼吸机6000S，打开主机电源开关，打开氧气瓶开关，选择混合空气，氧浓度默认为60%，可以通过颜色标志区分患者类型，快速上机。黄色代表婴幼儿，橙色代表儿童，棕色代表成人。对应患者类型，设置分钟通气量、呼吸频率、气道峰值压力，观察显示屏监测参数，实时气道压、平均压、峰值气道压力。选择辅助通气模式，需要注意病人是否有触发；选择手动通气模式，需注意通气频率，注意观察病人胸腔起伏状态。注意事项：切勿把硅胶螺纹管与呼吸阀进出口气口接反，呼吸阀进出口气口有标志，参数设置通过对应旋钮调节。M 标志按下即为手动通气。空氧混合开关为黑色柱，使用前保证有足够的气源和电量。报警标示说明：1. 管路狭窄或者呼吸压力高报警； 2. 管路断开或呼吸压力低报警； 3. 氧气供应压力下降到2.78以下报警； 4. 病人无触发窒息报警。